业绩吧。对啊。那不会，施顺荣大师他说什么？施佩仪员，行政顾问，施政首顾问，权秘书，建筑秘书，政策委秘书，陆港镇。展出成功。2月25号为止，彰化县文化局在我们公益展览馆，也就是鹿港的特区别墅这边呢，特别邀请我们鹿港的狮头的创作大师，我们施顺荣老师，举办他的花狮的一个个展哈。那我们都知道施老师是在地鹿港人哈，那他从20几岁的时候就开始做这个狮头创作为他的职业哈，那一路过来已经超过10年了。他从一开始的广东狮，到后来台湾名狮哈，那最后他觉得他是一个鹿港人，应该帮鹿港做一个不一样的狮头，所以就创作的全新的这个花狮哈。那今天展出的就是我们这个施顺荣老师他所擅长的花式的系列哈，那总共有22只作品，虽然不多，但是每一只都非常精彩啊！一直到明年的过年这个元宵节后哈，这边邀请我们所有的乡亲哈来参与这次施顺荣老师的个展。在我们一般的那些狮童都上色而已，那我是把我们要上色的那个图腾，我把它立体化，我把它立体化，让它产生那个新的不一样的风格。所以这个是本身是我的创作了，所以我才帮他起，因为本身我是鹿港的，所以我才把它起名叫鹿港花狮。他们的原名是这样子的。鹿港花狮除了我用色比较大的，本身我跟听三天两万人，我对色系其实比较敏感，所以任何颜色都对我来说，我在运用上其实比较驾轻就熟，所以我很大胆，我很敢用色。所以你们看到我的狮子那个颜色会千变万化，不像一般传统的颜色只有单一个意思哦，不是这样的，我是随心所欲。颜色还不懂的是美术家接力转艺术家吴兆勋珠宝老师大家好，没直播 OK 了。哦，谢谢。